上好佳田园薯片除了经典原味、番茄味、烤肉味、甜辣味、芥末味，还有红烩肉味、香辣味、红烧牛肉味、羊肉味、蜂蜜黄油味、青柠海盐味、美式烤排味、宫保鸡丁味、八宝酱味等等。全新包装今日已上线，上好佳田园薯片，属我有这味。